觉到于翔真的很喜欢我们家的秀仪，那真的以后就拜托你了，好好捧场。相信好朋友的祝福，我们的新人都有收到。来，我们给彼此一个最温暖的拥抱。来，谢谢好朋友的祝福。好，那在这边呢，我们要祝福我们的捧花得主，希望下一次就是听到你的好消息了。谢谢。